到底是先手术还是先戴呼吸机？这个问题啊，很多用户都走过弯路。我们今年是干了第10年了。我经常说我们是2016年成立的，我敢把营业执照给大家看，不是吹牛啊。有的人吹自己干了20年了，他敢把营业执照放出来吗？对不对？手术还是先无创呼吸机？肯定是无创呼吸机嘛。点赞、关注加收藏。今天我跟大家再简单说一下啊，很好理解啊。你发现有睡眠呼吸暂停这个问题了，症状也很明显，白天犯困、血压高、夜尿频繁，那怎么办呢？上去先开刀啊。首先说一点，手术确实是治疗睡眠呼吸暂停的一个办法，但是它排的位置稍微靠后一点。我们拿美国睡眠呼吸暂停诊疗指南里面的顺序来。第1条，改善生活方式、饮食结构，也就是减肥。如果你有睡眠呼吸暂停，医生第1步建议说你先减肥。好，第1步不行。好，第2步包括口腔矫治器、呼吸机都来了，然后再往后面，呼吸机带不住，依从性特别差，你再考虑口腔矫治器，然后再是手术。往往手术的话是那种鼻子特别糟糕，或者人非常胖，往300斤的人走的啊。中国胖子还达不到300斤啊，是这么一个顺序。有的用户上来就给干了手术了，先开了个刀，鼻子啊 UPPP 手术，鼻子做了，这边也做了，当下可能会好一点。但是过2、3年啊，很准啊，就有人又犯了，又来我这儿买呼吸机了。所以说你要先无创呼吸机。呼吸机如果戴得住、戴得好，不要做手术了，买个呼吸机回家戴，减肥控制饮食 ，OK 了，完事儿了。我们遇到过很多这种人，他都懵逼了，找到我们戴了呼吸机，手术不要想了，挨刀多难受啊，知道吧？好了，你手术完之后，有的人还会犯，注意啊，我说是有的人，不是所有啊。所以说这个地方一定要注意，你先无创没关系，失败了几百块的试用费用，是吧？然后再有创做手术。好，分享到这里，谢谢。